我常跟学生讲，人体的构造精密无比，它有一套属于自己的语言，只是很多时候我们听不懂，甚至把身体发出的求救信号当成了平安无事的误会。您看生活中常见的一个现象，夜深人静的时候，家里那位躺在床上，呼噜声打得震天响，时而像拉锯，时而像打雷，中间突然还没了声音，过了好几秒甚至几十秒，才猛地噗一声透出一口长气，接着又是新一轮的轰鸣。家里人往往会觉得这人睡得真香，白天肯定是累坏了，倒头就着。其实这是一个极大的误区，这哪里是睡得香，这是身体在受罪，是在生死的边缘徘徊挣扎。在中医的视角里，这不叫睡眠，这叫昏沉。更直白一点说，这是身体内部的气道被东西堵住了，身体的主人在拼命的想要把那一口续命的真气给吸进来。我们不妨细想一下，一个正常的风箱拉动的时候应该是顺畅无阻，风声呼呼的，可如果风箱里塞满了陈年的积灰、油垢，甚至风道都变窄了，您再去拉它，发出的声音是不是就变得沉闷、嘶哑、断断续续？人的呼吸道就是这个风箱，那个在床头震耳欲聋的呼噜声，正是气流冲击狭窄气道时发出的悲鸣。很多人不当回事，觉得只要不吵着别人睡觉就行，殊不知这背后的隐患早已在身体里埋下了炸弹。这就要说到标题里提到的缺氧。现代医学叫缺氧，我们中医叫气机阻滞，叫清阳不升。您观察过那些长期打呼噜严重的患者吗？他们早晨起来的状态绝对不是神清气爽的，反而是头昏脑胀，像裹了一层湿布在头上，浑身乏力，甚至比干了一天活还要累。为什么会这样？因为虽然他在床上躺了8个小时，但他的五脏六腑，他的大脑整整一夜都处在一种半窒息的状态。大脑是最需要气血供养的，一夜的呼吸暂停，导致气血无法顺畅的上达头面，大脑饿了一整晚，第二天怎么可能清醒？长此以往，这就是记忆力衰退、反应迟钝，甚至老年痴呆的前兆。更可怕的是，这种缺氧状态会逼得身体做出应激反应。你想，身体是很聪明的，当它发现气吸不进来，血液里的氧气不够了，它会怎么做？它会拼命的加压，心脏会狂跳，血管会收缩，试图用更高的压力把血液输送到全身。这就是为什么很多打呼噜的人都有顽固性的高血压。这种高血压，您光吃降压药是很难控制稳的，因为根源不在血管，而在呼吸，在于身体为了自救而被迫调高的压力。只要呼吸不通畅，身体就不会解除这个报警信号，血压自然也就居高不下。甚至可以说，夜间的每一次呼吸暂停都是对心脑血管的一次暴力冲击。很多心梗、脑梗的悲剧往往就发生在后半夜或者清晨，就是因为这口气没上来，血管承受不住压力而崩盘。所以我们千万不能把打呼噜当成小事，这关乎着心脏的安危，关乎着中风的风险，是身体在向您大声疾呼，我堵住了，快帮帮我。那么究竟是什么东西堵住了我们的气道？是喉咙里的肉长多了吗？是鼻子的问题吗？很多人跑去把鼻子通了，或者把扁桃体切了，结果没过几年呼噜声照旧。这是因为手术拿走的是有形的阻碍，但拿不走无形的病根。在中医来看，这个堵住气道引发呼噜的罪魁祸首主要就是2个字：痰湿。说到痰，您可能马上会想到咳嗽吐出来的那种有形的痰，但在中医里，痰的概念要广阔得多。我们常说怪病多由痰作祟，这个痰既包括肺里咳出来的有形之痰，更包括流窜在经络、脏腑、皮里膜外的那种无形之痰。这是一种粘稠的污浊的病理产物，它是身体里没被代谢掉的水液，混合了油脂废物，经过长时间的熬煮，
变得像胶水一样黏糊。当这种无形的痰湿停留在咽喉气道，它虽然看不见摸不着，但会把气机的通道变得狭窄深涩。这就好比家里的下水道，管壁上若是沾满了厚厚的油污，水流下去自然就不痛快，还会发出咕噜咕噜的怪声。打呼噜的人大多体型偏胖，或者腹部松软肥大，我们称之为痰湿体质。古人说肥人多痰，这个痰湿充斥在身体的每一个角落。您看他们的舌头，往往舌体胖大，舌苔厚腻，甚至舌边有齿痕，这就是体内湿气泛滥、痰浊内阻的铁证。这痰湿之气一旦阻滞了气道，晚上人一躺下，痰湿随气上逆，卡在喉间，气流进出受阻，声音自然就出来了。而且痰湿有一个特性，叫做重浊粘滞，它像油面团一样，一旦粘在哪个地方就很难清理。所以您会发现打呼噜的人往往还伴随着喉咙里总感觉有东西，咳不出来又咽不下去，早晨刷牙容易恶心干呕，这都是痰湿在作怪。但是如果我们只盯着痰湿去清痰，往往效果也不持久，今天化了，明天又生。这又是为什么呢？这就涉及到了更深一层的脏腑逻辑。水液为什么会变成痰？是因为身体里的气化功能出了问题。这就像锅里的水，如果底下的火够旺，水就会变成水蒸气，气滋养全身。如果底下的火灭了，水就变成了冰冷的死水，甚至熬成了浆糊。这个底下的火在中医里指的就是肾阳。我们常说肺主出气，肾主纳气，这句话非常关键。正常的呼吸不仅仅是靠肺的一张一合，更需要肾的摄纳作用，把吸进来的清气深深地抓取到丹田，这样呼吸才有深度，才平稳。如果不打呼噜的人，您仔细观察他的呼吸，是深沉而绵长的，直达小腹。而打呼噜的人往往存在肾气虚寒的问题，肾阳不足，根本抓不住吸进来的气，气浮在上面，进不去，出不来，就在喉咙口打转。同时肾主水，肾阳不足，就无法蒸腾气化体内的水液，水液代谢不掉，就聚集成痰。所以痰湿只是标肾虚才是本。这就解释了为什么有些人明明不胖，看起来很瘦，也不怎么吃油腻的东西，却依然打呼噜，而且声音尖锐。这就是典型的肾不纳气，气机浮跃在上面的表现。我们把这个逻辑理顺了，您就会明白，想要解决打呼噜，想要稳住血压，光靠那一两个止鼾器，或者单纯的去控制饮食是远远不够的。我们需要做的是温阳化痰，既要把路面上的障碍物痰湿清理干净，又要给身体装上一台强有力的发动机肾阳，让气能沉得下去，让水能化得开。明白了这层道理，我们再来看日常生活中的很多现象，就会豁然开朗。为什么到了冬天或者受了凉之后，呼噜声会变大？因为寒邪伤阳，寒凝则血滞，寒凝则痰结。冷天里油烟机里的油垢都会冻得更硬，身体里的痰湿也是一样，遇寒则凝，堵得更死。所以保暖，尤其是背部和脚底的保暖，对于缓解打呼噜有着意想不到的辅助作用。讲到这里，您可能已经开始焦虑了。那我这几十年的老毛病，身体里又是痰又是虚的，是不是没救了？当然不是。中医之美就在于它总能从大自然的草木金石中找到纠偏的钥匙。我们不需要用猛药去攻伐，而是可以用一些具有芳香开窍、温阳化湿力量的小物件，通过呼吸，通过皮肤，慢慢的把这股浊气化开。这就是我接下来要跟您分享的重点。那个能放在床头，帮助我们呼吸通畅，辅助平稳血压的它，并不是什么昂贵的精密仪器，而是一个充满了中医智慧的芳香药包。您别小看这轻飘飘的一个药包，
它利用的是中药里芳香辟秽的原理。所谓芳香，在《神农本草经》等经典中多有记载，香气具有走窜之性，它能无孔不入。当我们睡觉时，呼吸道是开放的，把带有特定药性的香气吸进去，这些香气分子就像清洁工一样，能醒脾化湿，能通鼻窍，能安神定志。相比于吃药经过肠胃消化再吸收，这种闻香治病的方法，对于呼吸道的问题往往有着直达病所的奇效。我们需要用到的材料，其实在药房甚至菜市场都能找到核心的几味药，一是石菖蒲，二是艾叶，三是辛夷花。为什么要用石菖蒲？这味药非常神奇，它生在水石之间，既然能生在水里而不腐烂，说明它具有极强的化湿能力。古人常用它来活痰开窍，它有一种特殊的清香，能把蒙蔽在心窍、脑窍、呼吸道上的那一层顽固的痰浊给冲散。对于那种睡醒后头昏沉、记忆力差、呼噜声重的人，石菖蒲就是一把扫帚，扫去心头的尘垢。再说艾叶，大家都知道艾灸能温阳，艾叶本身就是纯阳之物，它的香气醇厚温和，放在床头，它的挥发油散发出来，能温通经络，驱散头面部的寒湿之气。刚才我们说了，打呼噜很多时候是因为冷导致痰湿凝结，艾叶就是给气道送去温暖的太阳，让冻结的油垢慢慢融化。至于辛夷花，那是通鼻窍的圣药，很多打呼噜的人伴有鼻炎、鼻塞，鼻子不通气，只能张嘴呼吸，这一张嘴，舌根后坠，呼噜声就来了。辛夷花能收缩鼻黏膜血管，让鼻腔通畅，从物理通道上为呼吸打开大门。把这几味药配合在一起，不用煮，不用熬，只需要做成一个小枕头或者香囊，放在枕边。晚上睡觉时，您的一呼一吸之间都在接受这些药物香气的熏陶。慢慢的，您会发现鼻孔通了，喉咙里的那口黏痰变少了，早晨起来头不那么沉了。这虽然不是一蹴而就的神药，但这是顺应身体机能的调理，是润物细无声的改变。当然，光有一个床头药包还不够，我们还需要配合身体内部的大扫除。如果您只在外面闻，里面还在源源不断的生产痰湿，那效果肯定大打折扣。所以饮食上的忌口和调整是必须同步进行的。很多中老年朋友觉得年纪大了要补，于是天天喝骨头汤，吃红烧肉，觉得这样身体才结实。实际上对于打呼噜的人来说，这种后味恰恰是毒药。肉汤、甜食、油炸食品，这些东西进入脾胃，脾胃运化不动，直接就变成了痰湿。我建议您晚餐这一顿务必要减负，把那些肥甘厚味撤下来，换成具有健脾祛湿功效的食材。比如我们常说的二陈汤的思路，转化到餐桌上，就是多吃陈皮、萝卜、山药，尤其是白萝卜，古人称之为自然界的顺气丸，它能下气、消食、化痰。晚上煮一碗萝卜水，或者用陈皮泡水喝，能有效地把白天积攒在胃里的浊气降下去，气顺了，痰化了，晚上躺下时身体的负担就轻了。此外，还有一个被很多人忽视的细节，就是枕头的高度。这看似是生活琐事，实则关系到气道的物理角度。过高的枕头会让颈部折叠，强行压迫气道；过低的枕头又会让舌根过度后坠。最合适的高度是能够保持颈椎自然的生理曲度，大约是一个拳头的高度。这里还有一个小窍门，如果您习惯侧卧，在两腿之间夹一个小枕头，能帮助脊柱保持正直，也能减少胸腹部的压迫感。这对于改善呼吸、减轻打鼾都有立竿见影的效果。说到这里，您可能会问，老师，除了这些，有没有什么动作是我坐着看电视或者睡觉前就能做的，能帮我通通气？当然有，人体身上自带了化痰穴和止鼾开关，其中最著名的一个穴位叫做丰隆穴，它位于我们小腿前外侧，
外踝尖上8寸，条口穴外1寸，距胫骨前缘2横指。您不用量得太精准，就在小腿肚子外侧中间那块肉最丰满的地方，按下去如果有明显的酸胀感，那就是了。这个穴位是胃经上的络穴，专治各种有形无形之痰。每天晚上泡完脚，趁着血脉通畅，用力按揉这个穴位5到10分钟，直到感到酸麻胀重。这就等于是在给身体按下排污键，把深藏在脏腑经络里的痰浊给逼出来。另一个关键点在我们的手腕上，叫列缺穴，两手虎口自然平直交叉，食指按在另一手桡骨经突上，指尖下凹陷处即是。列缺穴是肺经的要穴，通任脉，能宣肺理气。按揉它能帮助肺气宣发，缓解咽喉的阻滞感。您看，中医调理身体从来不是头痛医头。我们面对打呼噜这个看似简单的问题，看的是气道，治的是痰湿，调的是脾肾，用的是香气。这一环扣一环，才是对身体真正的负责。我们刚才聊到了穴位按揉，这只是从身体表层去疏通经络的开关，但要真正把这个困扰您多年的呼噜声彻底压下，去把不稳的血压降下来，我们必须深入到脏腑的内部，去解决那个最核心的矛盾，也就是水火不济的问题。很多朋友只知道打呼噜是气道堵了，却不知道它和高血压之间有着怎样千丝万缕的联系。你有没有发现，身边那些呼噜打得震天响的人，10有8、9都备着降压药？这两者之间并不是巧合，而是一种必然的因果。在中医的观念里，人的身体就是一个圆运动，心火要下降来温暖肾水，肾水要上沉，以此来清凉心火。这一上一下，身体就平衡了，血压也就自然平稳。但是当痰湿堵在中间，或者肾气无法纳气的时候，这个圆运动就被切断了。试想一下，晚上您躺在那里，气吸不进去，身体处于极度的惊恐状态，虽然您睡着了不知道，但您的脏腑知道。为了争夺那一口氧气，心脏必须加大马力狂跳，把血液泵出去。这时候心火是毒烧于上的，上面的火下不去，下面的水上不来，这就导致了头面部的压力剧增。这也就是为什么很多打呼噜的人早晨起来脸是红的，眼睛是肿的，头是胀痛的，一量血压高得吓人。所以我常说，治高血压如果不治打呼噜，那就是在扬汤止沸。而治好了打呼噜，气机一通，心火自然下降，血压往往能不药而愈，或者至少能把药量减下来。那么除了之前提到的药包和穴位，我们还要在这个床头放点什么，或者说在生活里加点什么，才能彻底稳住这个局面呢？这里还有一个非常简单却极其实用的土方子，特别是对于那些不想去药店买药，或者想要立刻就能操作的朋友，那就是一颗普普通通的洋葱。您别笑，这洋葱虽然是厨房里的食材，但在中医眼里，它可是通窍的猛将。洋葱辛辣，辛味能散，能行能通，它有一股极强的挥发性气味，这股气味能直接窜入肺经。对于那些因为鼻塞、鼻甲肥大或者风寒感冒引起的打呼噜，洋葱有着奇效。具体怎么做？非常简单，您找一颗白皮或者紫皮的洋葱，切去头尾，把外面干枯的皮剥掉，然后把它切成4瓣或者切成片，放在一个小盘子里，直接摆在您的床头柜上，距离您的枕头不要太远，大概20-30厘米的距离。就在您睡觉的时候，洋葱散发出来的那股辛辣之气会持续不断地刺激您的鼻黏膜，帮助收缩充血的血管，强行打开鼻窍。虽然刚开始您可能会觉得味道有点冲，甚至想流眼泪，但恰恰是这股冲劲能把那些堵塞孔窍的浑浊之气给冲散。很多人试过之后，第二天跟我反馈说，真奇怪，虽然闻着洋葱味睡的，但半夜竟然没有憋醒，鼻子通气了，呼噜声也变小了。这就是以心润肺
开窍醒神的道理。当然，这个洋葱第二天早上就干了，没味道了，您就把它扔掉，晚上再切新的。这是一个应急的办法，也是一个辅助的手段，配合我们之前说的石菖蒲药包，效果会更上一层楼，解决了环境和外治的问题。我们再把目光收回到餐桌上，刚才提到了晚餐要少吃后味，那有没有什么东西是建议多吃的，或者是专门针对这种痰湿肾虚型打呼噜的食疗方？当然有，我要推荐给您的这一碗汤，不贵，但很讲究，它叫温胆祛湿饮，也就是在古方温胆汤的基础上，简化成适合家庭日常饮用的茶饮。您记一下这几样东西：陈皮、茯苓、炒薏米，再加上一把核桃仁。为什么要配这几样？陈皮那是理气的首选，1两陈皮1两斤，它能燥湿化痰，把中焦脾胃里的湿气风干。茯苓是淡渗利湿的，它能把身体里多余的水分通过小便排出去，给痰湿断了后路。炒薏米健脾的作用更强，脾强了，生痰的源头就被掐断了。那为什么还要加核桃仁？很多人只知道核桃补脑，其实核桃在中医里是入肾经的，而且它能纳气平喘。对于那种肾虚吸不进气，呼噜声像拉风箱一样的人，核桃就是给肾脏加油的燃料。但是要注意，核桃仁上面那层薄薄的涩涩的皮千万不要剥掉，那是药性的关键，叫分心木的兄弟，它有着很好的固摄作用。您把陈皮5克、茯苓10克、炒薏米10克，先用水煮上20分钟，把药性煮出来，最后5分钟再把砸碎的2个核桃仁丢进去，每天下午或者晚饭后喝上1小碗，这碗汤水喝下去是暖洋洋的，既化了痰又补了肾。坚持喝上1、2个月，您会发现不仅呼噜声小了，连带着腰腿那种酸软沉重的感觉也会减轻。这就是标本兼治的力量。除了吃和用，还有一个关于睡觉的硬指标，我必须得严肃地提醒您，那就是睡觉的时间。现在的中老年朋友，有的因为儿女不在身边，晚上拿着手机刷视频，一刷就到半夜1、2点，有的则是睡不着，翻来覆去。但是您必须知道，治打呼噜、治痰湿有一个时间点是绝对不能错过的，那就是子时，也就是晚上的11点到凌晨1点。在中医的时间医学里，子时是胆经当令，也是益阳出生的时刻。如果您在这个时间还没进入深睡眠，那么身体里的少阳之气就升不起来。少阳之气是干什么的？它是身体里的枢纽，它负责疏泄胆气、消化代谢。如果胆气虚了，身体的代谢能力就会直线下降，吃进去的东西化不掉，全部变成了痰湿垃圾。更重要的是，熬夜会耗伤阴血，阴虚了，阳气就更浮越，虚火就更旺。您看那些经常熬夜的人，呼噜声往往更干涩、更刺耳，那就是因为津液被熬干了，气道里失去了润滑，痰变得更粘稠。所以我常给患者定规矩，不管您有什么天大的事，晚上10点半必须上床，11点必须关灯闭眼，哪怕您睡不着，闭目养神也是在养肝血、潜阳气。只要把这个生物钟调回来，您身体的治愈能力自然会启动，去清理那些气道的垃圾。再者，还有一个容易被忽视的情志因素，中医讲肝主疏泄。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很多中老年人虽然退休了，但心没闲着，操心儿女，操心孙辈，心里憋着一股火，或者总是闷闷不乐。这股郁结之气最容易导致气滞血瘀和气郁化火，气堵住了，津液流不动，就变成了痰，这叫气郁生痰。这种类型的打呼噜往往伴随着磨牙、说梦话，甚至睡梦中猛然惊醒。对于这种情况，您光治呼吸道是没用的，得疏肝。怎么疏肝？
除了我们常说的喝玫瑰花茶、按揉太冲穴之外，最重要的是要学会放过自己。晚上睡觉前，试着做一下腹式呼吸，吸气时肚子鼓起，呼气时肚子憋下去，把注意力全部集中在肚脐下3寸的丹田。每一次呼气，都想象着把这一天的烦恼，把胸口的那股闷气，顺着脚底板排出去。心静了，气顺了，肝火平了，那种因为气滞引发的呼吸紊乱自然就会平息。最后，我想跟您聊聊保暖这件小事。很多人觉得打呼噜是热症，其实绝大多数顽固性鼾症底色都是寒，尤其是寒湿凝滞。现在的夏天，家家户户开空调，很多人喜欢把温度调得很低，被子又盖得薄，肩膀、后背露在外面，这其实是大忌。背部是督脉和膀胱经循行的地方，是人体阳气的藩篱。一旦背部受寒，寒邪直接入侵肺腧穴，肺气就会被冻住，宣发肃降的功能失常，立马就会鼻塞、咳嗽、生痰。所以无论冬夏，睡觉时请务必护住您的肩颈和后背。对于打呼噜严重的朋友，我建议您即使在夏天，也要穿一件薄薄的有领睡衣，或者在脖子上搭一条小丝巾。这不是矫情，这是在给您的呼吸道站岗放哨，不让寒邪有可乘之机。同时也别忘了脚底。肾经起于足底涌泉穴，脚暖则肾暖，肾暖则纳气有力。每天晚上睡觉前，用艾叶水或者简单的热水泡个脚，泡到微微出汗，这不仅能引火归元，把头面部的高血压、虚火引下来，还能温煦肾阳，帮助您安稳地度过漫漫长夜。讲到这里，我们回顾一下，其实治疗打呼噜、稳住血压，并不是一件非要动刀子或者终身吃药才能解决的难事，它更多的是需要我们对身体多一份理解和体恤。那个放在床头的药包或者洋葱，是帮您开路的先锋；那碗温胆祛湿的汤饮，是帮您清理垃圾的清洁工；那个按时睡觉、注意保暖的习惯，是帮您固本培元的基石。人体有强大的治愈力，只要您给它创造了通畅的环境，补足了缺失的阳气，它自然会还给您一个安静深沉的睡眠。当您不再被如雷的鼾声打扰，当您的伴侣不再因为噪音而辗转反侧，您会发现清晨醒来时那一缕阳光是多么明媚，头脑是多么清晰，那种久违的满血复活的感觉才是生活该有的样子。健康不是一蹴而就的，但只要您从今晚开始放个洋葱在床头，煮一碗陈皮水，早1个小时入睡，坚持下去，身体一定会给您最惊喜的回报。毕竟呼吸通畅了，气血调寒了，人生的下半场才能走得更稳更远。我们前面讲了外用的药包，讲了内服的汤饮，还讲了穴位和生活习惯的调整，这些都是为了帮您把身体里那条堵塞的河道给疏通开。但治病这回事讲究的是3分治7分养，尤其是像打呼噜这种积攒了几十年才形成的顽疾，更需要我们在日常的每一个细节里去守住战果。这一段我想带您深入了解一下，如何通过观察自己的身体变化来判断病情的好转，以及还有哪些我们平时以为健康，实则是助纣为虐的生活误区需要避开。首先，您得学会看一样东西，那就是您的舌头。在中医里，舌头就是5脏6腑的镜子，体内有没有痰湿，肾气足不足，舌头上一目了然。对于打呼噜严重的朋友，您现在的舌头很可能是这样的，伸出来胖大，把嘴巴塞得满满的，舌头边缘甚至有一圈像牙齿咬过的痕迹，这叫齿痕舌，说明脾虚湿盛，身体像被水泡肿了一样。舌苔呢，多半是厚厚的一层，或者是白腻像积了一层粉，或者是黄腻像铺了一层油。当您开始按照我说的方法，放了洋葱或药包，喝了温胆饮，坚持了早睡，过半个月1个月，您再照镜子。如果有一天
您发现舌头上那层厚腻的苔开始变薄了，能隐约看到下面淡红色的舌质了，或者舌头不再那么肿大，边缘的齿痕变浅了，这就是身体在向您报喜，这说明体内的痰湿正在化开，多余的水分被代谢掉了，气机开始通畅。这个时候哪怕呼噜声还在，你也别急，因为身体的改变是由内而外的，内部的环境好了，外部的声音迟早会停。除了看舌头，还有一个更直观的感受，就是晨起的脚力。肾经起于足底，肾气虚的人早晨起来脚后跟是软的，踩在地上像踩在棉花上，或者觉得腿承托不动。如果您调理一段时间后，早晨下床的那一刻觉得脚底板扎实了，走路带风了，腿脚有劲了，那就恭喜您，这说明肾能纳气的功能回来了，气沉到了丹田，沉到了脚底，就不再浮在喉咙口捣乱了。接下来我要极其严肃地跟您聊聊饮食中的几个大坑。很多中老年朋友非常注重养生，但往往因为听信了一些片面的说法，反而把身体越养越湿，呼噜越打越响。第一个大坑就是水果当饭吃。很多人觉得水果维生素多，能通便、美容养颜，于是每天都要吃一大盘，甚至觉得晚饭不吃，光吃水果最健康。但我告诉你，对于痰湿体质、打呼噜的人来说，生冷的水果往往是毒药。大多数水果性质寒凉，且富含湿气，脾胃最怕冷。这一大盘冰凉的水果下去，脾阳瞬间被浇灭，运化功能停摆，水果里的糖分和水分就会直接停留在身体里，变成湿气，变成痰。古人讲果子生时生痰，这话一点不假。我见过太多打呼噜的患者，把水果一停，或者改成煮热了少吃一点，呼噜声立马小了一半。所以如果您想止鼾，想稳住血压，请务必管住嘴，尤其是晚饭后，千万不要再摄入这些生冷寒凉之物。如果您实在想吃，姜水里烫一烫，或者蒸熟了吃，尝个味道即可，切勿贪多。第二个误区是过度喝水，都说要多喝水排毒，这话没错，但前提是您的肾能气化这些水。对于肾阳虚、本身就水肿打呼噜的人来说，身体里的水已经泛滥成灾了，您再蹲地往下灌水，这不叫排毒，这叫发洪水。喝进去的水排不掉，晚上平躺时就全压在肺里，压在气道上。所以喝水要讲究，不可不饮，饮必热饮，小口慢饮。感觉口干了再喝，喝就喝温热水，小口润润嗓子，千万别为了凑够所谓的8杯水而强行灌溉。讲完了避坑，我再教您一招不需要任何器械，在家里客厅就能做的补肾纳气操。这个动作古人叫蹲踵，通俗点说就是踮脚跟，您站立在平地上，双脚与肩同宽，全身放松，双手自然下垂，然后慢慢的踮起脚尖，让脚后跟离地停顿个2-3秒，感受小腿肌肉的紧绷。接着突然放松，让脚后跟重重的落在地上，震动一下，就这么简单的一起一落。您别小看这一个震动，这重重的一落产生的震动波会顺着骨骼直接向上传导，它能震动我们的脊柱，震动我们的肾脏。中医讲肾主骨，这个动作能激发肾气，让浮跃在上面的虚火和浊气顺着这股劲儿降下来。同时脚后跟是肾经的必经之路，踮脚跟能直接刺激肾经，帮助身体把气抓回脚底。对于打呼噜伴有高血压的朋友，每天早晚各做7-7-49下，您会觉得头脑瞬间清醒，眼睛明亮，因为上面充血的压力被引下去了，气顺了，血脉畅通，晚上睡觉时气机自然也就平稳了。此外，我还想谈谈季节对打呼噜的影响。很多朋友会发现，每到冬春交替或者夏秋交替的时候，呼噜声会波动，血压也会跟着乱。这是因为节气变换时，天地之间的气机在剧烈转折，
人体的气机如果跟不上节奏，就会出问题。在这些关键的时间节点，我们更要懂得长的智慧。比如冬天是风长的季节，您千万别一大早5、6点钟跑出去锻炼，那时候天还没亮，阳气还没生发，空气里的寒湿最重，您出去吸一肚子冷气，回家这呼噜肯定打得更响。冬天要避带日光，等太阳出来了，阳气足了，再出门活动。而在夏天，大家贪凉，空调是最大的隐患。我建议打呼噜的朋友，夏天睡觉时一定要穿一双薄薄的棉袜，寒从脚起，脚底如果不保暖，肾阳就会耗散。穿上袜子，锁住脚底的温度，就等于锁住了肾气的根本。这对防止夜间呼吸暂停有着意想不到的保护作用。其实说到最后，治疗打呼噜不仅仅是为了那一晚的安静，更是为了给生命松绑。您想，我们的血管、脏腑如果每天晚上都要经历几百次的憋气、加压循环，那它们老化的速度该有多快？我们常说高血压是无声的杀手，而打呼噜就是这个杀手最好的帮凶。当你把呼噜治好了，你会发现带来的改变是连锁反应式的。首先是早晨起来头不晕了，心情好了，接着是血压药的量可能慢慢减下来了。再往后你会发现记忆力变好了，那种总是忘东忘西的毛病改善了，甚至连皮肤都会变好，因为毒素排出去了，气血能滋养到面部了。这是一场身体的自我革命，而您就是这场革命的总指挥。不要指望吃一粒什么神药，或者做一个什么手术就能一劳永逸，身体是不会被骗的，您怎么对它，它就怎么回报您。我希望您读完这篇文章，不要只是把它收藏起来，而是立刻行动。今晚就去菜市场买个洋葱，去药店抓点石菖蒲和艾绒，晚饭把红烧肉换成萝卜陈皮汤，睡觉前泡个脚，掂掂脚跟。这些看似微不足道的小事汇聚起来，就是扭转乾坤的力量。中医是一门讲究和谐的学问，打呼噜本质上就是身体内部的不和谐，是气与血的博弈，是水与火的失衡。我们所做的一切不是在对抗身体，而是在帮他找回那个平衡点，帮他把堵住的路修通，把灭掉的火点燃。最后，愿每一位受鼾声困扰的朋友都能在这个简单而深刻的中医调理中找回那份久违的安睡。愿您呼吸顺畅，气血充沛，夜夜好梦，岁岁平安。这不仅是养生之道，更是我们对生命最大的敬意。